各位评审老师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好。我是韩国学生，我姓郑，叫一南，郑一南。今天我要说的题目是，我为何选择来台湾学习中文。我是今年5月16号来台湾的。我参加这个比赛是为了增进我的中文程度，希望对说中文更加有信心。很久以来我就对外文有兴趣，特别是对中文有兴趣，因为汉字在韩国也常常可以接触到，虽然发音有一点不一样，但是我对中文还是比较熟悉。如今世界上会说中文的人最多，所以中文是个很重要的语言。现在你们都知道我为什么要学中文，那么我为什么要来台湾学习中文呢？我有三个理由。第一，台湾的治安很好，治安对居住是很重要的原因，这样安定的环境让我和我父母都很放心。第二，我在台湾不但学习中文，还要认识台湾的文化。我对台语很有兴趣，因为有一些台语跟韩语发音很像，比如说韩国台语说韩国，韩语说韩国，还有感谢台语说감사，韩语说감사，这样很有意思。所以我学到的第一句台语就是瓜喜韩公郎甘霞感觉，因为这句话我交到了很多台湾朋友，让我非常开心。第三个，这是最重要的理由，就是台湾的中文不是简体字，而是正体字，这就是真正让我来台湾学习中文的原因。当然简体字很容易写，所以比正体字还容易学，虽然这也是很好的字体，可是我的心里感觉不够。那时候我觉得既然要学中文就要学习正统的文字，所以我决定来台湾学中文。虽然正体字不容易写，不过这是从以前就用了的正统字体，可以让我感受到正体字的魅力。我的感觉没错，这魅力一天一天吸引我，所以现在我在台湾快快乐乐的学习中文。自从来台湾以后，我从不后悔，而且在台湾的生活让我自立，让我成熟。我相信以后在台湾的生活一定会让我更加的进步。我讲完了，谢谢。